哎，真的很壮观呢。你还说这样不大吗？很大很大。近看山很大，远看山很小，你是在夸啥小？哎，百哥是不是很多人都说船上的藤壶可以吃？船上的藤壶不能吃，要长在礁石上的藤壶才可以吃。你看这样子小小的没什么，其实这个会很影响船速，它会让你的油耗增加。那我们有藤壶可以吃吗？南部这边没有，那都北部才有。可是那个东西我实在是不觉得有什么好吃的，那是炒出来的。你看长得密密麻麻的。那这些青苔是可以吃的吗？我可以摘一点给你，要煎蛋给你吃。会怎样？会落晒。